新专辑叫《慢灵魂》嘛，然后因为它是一个，我觉得是一个生活概念，就是希望大家都可以慢下来，所以我们这次就特地一次办六场，而且它是将近快要一个月的，就是拉长这个时间，就是一种慢慢唱。发票的数量我觉得非常的稀有哎，是173加一套。对。哦，为什么这么奇怪的数字？因为我在过去这一年当中，就是身高从原本173公分长高了1公分，所以现在哇，就特别纪念这个。所以你还没有登陡，这个成长，所以对，还在发育当中的。需要足够的睡眠，晚上12点到早上7点的中间，不要带我过来，不要带我过来，除非你想起我吃早餐。我醒来的时候，我的朋友都还在睡，但是换我睡到之后，他们最喜欢。给我